学好古今鉴赏附收藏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古董艺术讲堂。观看本视频前，请您先点击上面的古董艺术，再点击关注，您就可以继续免费观看视频了。在这里，小古祝大家平安喜乐，日进斗金。小古今天和大家讲一讲退市后这张4版5元纸币，麒麟通天号价值超过5700元，不知道见过没？虽然说现在不常见第4套人民币了，但是相信大部分收藏者手中都有一些保留。第4套人民币退市于18年5月1日退出流通，进入收藏市场后，市场上的一直有不错的成绩。虽然说收藏市场中有3套玩水印、4套玩荧光、5套玩号码的说法，但是没有绝对的事实。今天小古带大家看一张5元纸币。很多新的收藏朋友问小古到底收不收这些钱币呢？小古在这边很明确地告诉各位，小古主要在社区里、群里和公众号上帮助各位藏友藏品寻找合适的卖主。同时小古这边遇到一些不错的藏品也会收藏的。每天经过小古这里能获得理想价位的藏友，最少也在2位数以上了。每天寻求小古这边鉴定的藏友最多上千位。其实小古也很忙的，希望大家多多理解。如果大家很着急出手自己的藏品的话，可以找一下当地的邮币市场或古董市场。如果有耐心，可以多等一等小古。小古在这里谢谢大家支持了。但由于年代久远，也是最难寻第一个。除了我们现在使用的第5套人民币尚在流通以外，其他退市5元纸币离我们最近、最容易收藏的就属第4套人民币中的5元纸币了。你知道这版5元纸币现在能值多少钱吗？1980年的5元纸币属于我国发行的第4套人民币中的一张面值，这张面值只有1个版，别就是80版的，并没有像其他的纸币有90版和96版。与之相同的是10元面值的纸币。今天小古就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题主的这张纸币1980版的5元纸币。第4套5元纸币共发行了264个冠号，相对来说发行数量还是比较大的，也就是说退市后存世量也比较大，特别是流通品存世量更多。1980年的5元纸币实际发行于1988年9月22日。第4套人民币也是设计时间最长的一套纸币，其中也是有很多曲折的故事。这张纸币正面是男子的头像，左侧为仙鹤劲松。仙鹤在古代也是吉祥的象征，虽然没有年份的版别，但是荧光的版别却有，所以一般流通品收藏价值并不高，一张只有12元左右。可是全新品的收藏价值就不同了，尤其是连号、整刀、整捆的，或者带特殊冠号和流水号的，收藏价值极高。纸币收藏中无论哪种纸币，值得收藏的一般来说特殊号码、特殊冠号、错版等，收藏价值是比较高的。流水号中3同数字为豹子号，4同数字为狮子号，5连同数字为老虎号，6连同数字为大象号，7连同数字为恐龙号，8连同数字为麒麟号。这些数字一个比一个收藏价值高的，就像上面这张80版5元纸币，它不仅是一张全新品5元纸币，更是一张评级币。
外加特殊流水号。流水号是由8个3组成的麒麟号，虽说80版5元纸币存世量大，但像这种的却寥寥无几。根据收藏人士介绍，这样一张全品80版5元纸币最少能卖到5700元左右。由此可见，第4套80版5元纸币还是值得大家收藏的。手里有的或者以后遇到的都留好了，未来升值空间肯定更大。像这一种麒麟通天号，在邮币收藏市场中，收藏价值只会越来越高。希望大家手中有的话，一定要评级认证，这样收藏价值会更高。5元和10元依然是找零，使用最多的面值。毕竟当时的社会经济条件和现在还是有差别的。当年因为使用流通量大，所以制造的时候量也是非常大，再加上距离现在也并不是很久远，所以很多朋友家里可能还找到，因此价值始终上不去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收藏品箱一些小知识。